图片来源，视觉中国。这次战役尽管我们失利，但我们绝不投降，绝不屈服，我们将战斗到底。丘吉尔在多克尔克撤退之际，战斗到底的演讲振奋人心。随着诺兰导演迷人的时间叙事，观众沉浸于不同的战争画面，跟着此起彼伏的枪声、炮弹声展开一场逃生游戏，一起逃离多克尔克。虽然是撤退，但我们将战斗到底。或许这场不同于常规战争的方式 ，OFO 创始人戴维并不陌生，因为 OFO 正在大撤退。8月14日，美国圣地亚哥市当地媒体 KUSI News 报道， OFO 将于8月31日全面退出西雅图市场，45天内退回用户押金，所有单车将以3美元每辆的价格回收。OFO 称不会续约，看来 OFO 是一绝，他走进了自己的多克尔克时间。 OFO 大撤退西雅图并不是 OFO 撤退的第一站。近日OFO 宣布将在两个月内减少在澳大利亚两个城市的业务，并着手关停澳大利亚业务。继而 OFO 小黄车还被爆出将暂别德国市场，计划终止多数美国业务，以及宣布停止中东地区的业务运营。至此 OFO 小黄车进入全球20个国家的200座城市的海外战略开始走向收缩。根据媒体公开报道，近期 OFO 将从印度、以色列、中东、澳洲、德国、美国、西班牙、韩国等8个国家和地区撤出或暂停业务。 OFO 海外折戟，回过头来看，海外扩张不失为一个非常棒的 UVC 故事。在共享单成为当红炸子鸡的那些年，正因为有这样一个一个故事，资本的源头活水不断注入。从2016年的8、9月份的 B 轮融资开始， OFO 和摩拜二者的融资步伐几乎是前脚进后脚跟的节奏。 B 加轮之后几乎相隔不到一个月， C 轮和 C 加轮融资又尘埃落定。在短短8、9个月的时间里， OFO 和摩拜的已经完成了一轮融资，双方累计融资超20亿美元，各自在超大亿元资金的加持下续写共享单车神话。被资本裹挟的成长最终还是要回到原点，摩拜如此， OFO 更不例外。在困顿之际，在多方资本的撮合下，摩拜27亿美元为自己的归宿画下句号。与此不同的则是 OFO 的一波三折，一是面临资本困局，二是卖身否认三连，似乎命途多艰背后藏有戴维的倔强。还有更现实的问题，那就是如何保住有生力量。好比多赫尔克大撤退之际没有船，如何完成撤离的使命？裁员压缩业务线乃 OFO 首要应急之策。 OFO 联合创始人于信曾公开承认，五月中时 OFO 裁员目标是从 1.2 万降到8000人，因为智能锁的普及和对人工需求的减弱，大量的运维师傅被优化，总部也裁员500人。根据新京报的报道，多家自行车供应商表示，2017年底 OFO 已经停产。5月6日上海范儿黄发布公告说，去年 OFO 计划向其采购的订单只兑现约了 40%。 飞哥也表示，从去年开始 OFO 的订单量至少降了一半，一边是全面收缩战略，一边是等船来撤退之船。 OFO 撤退保全却卖身传闻不断，6月底有消息称 OFO 已经卖身滴滴。于信当时在朋友圈回应称，作为董事会成员并没有听说这个事情。7月30日 ,36氪 报道称， OFO 和滴滴的谈判或已接近尾声。 OFO 和滴滴在7月份已经就收购一事有过多次接触，不过双方现在还在就收购的价格持续拉锯。除了 OFO 在官方微信号的否认声明外，于信在微信回复称，不存在的事。8月3日上午，又有媒体消息称，滴滴与蚂蚁金服联合出资收购 OFO， 作价14亿美元，同时还将另外承担 OFO 的2亿美元债务。于信的这次回应显然有些失去耐心，他在朋友圈转发这则消息并写道，总想搞大新闻，可惜是假新闻，官方声明我都不想发，太假了。
最近一次来自 Uber 的否认是针对滴滴旗下共享单车品牌青桔将要替换 Uber 的传闻。8月11日中国经营报报道， Uber 涉及的收购谈判已经接近尾声，收购 Uber 的公司以滴滴为主，滴滴还有一家投放市场的小黄车却换成自己的品牌青桔。对此 Uber 回应称内容完全虚构，保留诉诸法律权利。总之这场滴滴 OFO 阿里之间的三角游戏仍会上演，不管之前如何产生裂痕，滴滴要做中国大出行一站式大平台，在两个轮子的战场上势必有所作为。如果单纯从日活的叠加来看，滴滴3000万日活加上 Uber 的4000万、7000万日活，谁人能敌？简直通吃出行这条线。然而阿里一方对生活服务的觊觎饿了么都抢下了，难道还差一个 Uber 吗？在消灭 Uber 的不确定性上，阿里布局了永安星和哈罗单车，暴露出来的是来对共享单车市场的心理阀值。即便是万年老三，有总比没有强，世界上没有谈不拢的生意，只有谈不拢的价格。 Uber 一边高喊独立，一边待价而瓜。今年5月戴威在公司内部会议上提出 Victory 行动，目标是全面实现盈利。之后 Uber 在商业化变现方面动作频繁，从取消了全国20个城市的芝麻信用免押金活动开始，到不断试水了车身广告、信息流服务。今年6月 Uber 在遵义召开内部战略会，提出蜂巢战略，计划要打造三大体系，效率蜂巢解决成本和运营问题，信用蜂巢解决用户规范问题和打造一套自己的信用体系，服务蜂巢解决用户服务和商业化的问题。即便尝试怎样的变现方式，共享单车最终还是巨头之间的游戏。 Uber 的确错过了最佳的卖身时间。据相关数据显示， Uber 一共完成了9轮融资，涉及阿里、滴滴、蚂蚁金服、顺为资本、经纬中国等近20多家投资机构，累计融资额超过20亿美元。截至2018年3月，阿里巴巴对 Uber 的投资额为 3.43 亿美元，持有股份约为 12%。 据此推算， Uber 最高估值约30亿美元。但是根据近日滴滴与蚂蚁金服联合出资收购 Uber 作价4亿美元的传闻，其打了个五折，有模板27亿美元的红线， Uber 不好脱手是真。滴滴自我孵化了青桔单车，阿里扶持了永安行、哈罗， Uber 的救生船金安在，战斗到底。战争不是靠撤退赢得的，丘吉尔如是说。在大撤退之时用了9天时间，奇迹般的保存了 33.8 万人，但是这其中的代价是英法联军共丢弃了1200门大炮、750门高射炮、500门反坦克炮、6.3 万辆汽车、7.5 万辆摩托车、700辆坦克、2.1 万挺机枪、6400支反坦克枪，以及50万吨军需物资。士兵是战斗到底的砝码。现在对于 Uber 的投资者们来说，可能面临的一是戴威战斗到底的倔强以及赔钱的风险。自2017年年底， Uber 公司内部陆续被爆出资金链紧张及挪用押金的问题。根据财新报道，截至2017年12月， Uber 账面上可供调配的资金仅剩 3.5 亿元，挪用30亿元押金。2018年1月腾讯新闻曾报道称， Uber 账户可用资金仅剩下不到6亿。若按 Uber 每月4亿到5亿元的人员工资和运维等支出，其持续流出的押金计算， Uber 手上现金仅能支撑一个月。 Uber 均站出来辟谣，趁将追究造谣者的法律责任，但是只是帮不住火的。戴威在3月份通过动产抵押的方式，先后两次将共享单车作为质押物，换取阿里巴巴共计 17.7 亿的融资来为 Uber 续命。与此同时， Uber 还要花去每月高达约3到4亿元的运维，包括维修、调度成本，还不包括3000多名员工的工资。根据全天候科技在5月份的报道，截至当时， Uber 获取只支付了供应商欠款
30多亿元的 20%。 三月份的融资根本撑不了多久， OPPO 陷入一种囚徒困境。然而美团旗下的摩拜单车则是另一种光景。当 OPPO 收费之时，今年7月摩拜宣布全国免押金，并打出环保的旗号，宣布展开废旧单车 100% 回收再用计划，在上海计划回收至少10万辆旧车，同时不少于5万辆新款三文鱼摩拜单车已经开始散落在上海的各大地铁口。回收是真，加大铺车的力度也不假。一位业内人士戏谑地说，共享单车市场似乎开始复活了，最直观的感受是颜色有开始有变化，除了橙黄还有青的、蓝的。当满大街堆满共享单车或是残破或是状况不一的僵尸车时，有人质疑这门号称中国四大发明之一的生意会持续多久。2400多年前，古希腊悲剧诗人埃斯库罗有句名言，在战争中第一个倒下的是真理，但是在战争中第一个站起来的同样也是真理。欧走不是前走，也不是序章。泰媒体作者介绍文 itlove.com， 更多精彩内容关注泰媒体微信号 id taimeiti， 或者下载泰媒体 APP。